2019年12月27日早上5:40，我在 Sky 吃早餐，谢谢。这个蔡先生端来的特别好吃，这个白饭、牛肉加了1/2份，然后这个姜。这个蛋，生鸡蛋，然后海苔，放进味噌汤里面，一个，两个，三片。四片，然后饭跟蛋跟牛肉跟洋葱拌一拌。啊，真的是活到老学到老。今天6公里跑出剩7分40秒，我很讶异，就是。几乎是2公里是12分33秒，这样。等一下，吃完就去看佑哥。